啥时候卖过老婆脚呀？螺蛳粉还有吗？螺蛳粉没有了。啊，老婆脚是吧？老婆脚好久没卖了，吃点生蚝。这生蚝虽小，但是可肥呀、啊。这怎么这么小呀？咱点外卖还是不如在网上买的那个大的哈。这还那个比比这个大好几倍。 但是很鲜，人家这是开饭店里蒸的，比咱蒸的火候感觉要好，嗯，还很鲜呢。别看它小，很肥，嗯。水乳一会儿有水，那个喷负离子水，姐妹们，就这个，就这个，咔咔咔。你们睁眼拍它也不会刺眼睛的，不含任何酒精的这款爽肤水，夏天这个爽肤水卖的好。这水有的都拿去。 自己定制卖七百多，那为你敏感了也能用这个水，过敏了也能用。我爸把他刀拿走了不？哦。嗯。拿走了。他们说我是什么星座的？我是天蝎座的，姐妹们，我是天蝎座。天蝎座。他来磨刀的。俺爸来磨刀了。你看这小子。 这小生蚝好可爱呀、啊，感觉胖嘟嘟的。你看它小吧，它还蒸出来胖嘟嘟的。泥膜今天就有上新了，泥膜上新了，姐妹们，在哪一个星座的呀？天蝎座记仇，真不是，我咋没感觉天蝎座记仇呢？ 你看我也没有仇人呀，主要是跟谁也没有仇人，分人吧，你们千万，星座的我觉得它不能一概而论。吃东西真香，它这个真的好吃，这哪呀。嗯，有。 是不是换了这个？说的。你也天写了。好小，姐妹们，你看这生蚝，好小，迷你生蚝。你把那个迷你的榴莲给我拿过来吧。<好>迷你榴莲。这个咱不吃了，上面好多那个壳子，别把牙割掉了。帮妈接一下，闺女，谢谢。生的没熟的。 买了人家蒸熟的，清蒸的生蚝，开个小榴莲啊，巴掌榴莲。选择性的看评论，当然没有，不可能选择性的看评论。你看评论，嗯，你们站在我的角度上想，宝贝们，你们就能理解了。如果你站在旁观者的角度想，你就会觉得你为什么这个回那个不回？因为我不可能每个问题都能回复的完，回复的到。公屏他，你老公什么星座？你研究一下。 我老公，我的星座不用研究。我老公是巨蟹座的，盘子呢？这一点还运运那这一点扔哪里？拿小白,白很喜欢燕子，谢谢。没坏吧？没坏。应该坏了吧？我都说了，我子没坏，你还应该坏了吧？你这个人好像可能。你你们猜猜他啥星座？听他说话。 这小榴莲是我们之前买的，买了三个，它叫啥来着？它叫……不是，它是那个金枕，不是，忘了。你别说，这么这么小一个榴莲，开出来好几瓣儿，人好几瓣肉，开着我儿子跟是，吃这榴莲十个也吃不饱。 他是牛气冲天座，他是天蝎座。人家说天蝎座的人顾家，我不是天蝎座。嗯，你啥座？啊、哦，不是，<laughs> 我是天蝎座，我是天蝎座。他是巨蟹座，<laughs> 自己老公都忘了。晚上有啥护肤品？晚上，晚上，哎呦，晚上有那个泥膜的上新有喷雾。 <laughs> 你老公粘人吗？他不粘人，他要粘人我俩也不吵架了。他是那种他不喜欢跟你待在一起的人，喜欢静。对他不躲，他躲着我，他老往外跑，逛街也是喜欢一个人逛街，不喜欢跟我们一起逛街。还不懂他啥啥性格。 一天吃几顿？嗯，一天。所以你把这个灯往那拿呢，行不？擦眼睛。一天。对。着那边。对着就转一下头呗，稍微偏一下。<边>嗯，行。除了泥膜，还喷雾也有吗？也，有那个。隔离。你老公追着你，孩子你追着他。 谁也没算追谁吧，就是朋友介绍一下，感觉到了已婚年龄了，差不多，然后就，嗯，见家长了，就订婚了，没有谁追谁，就是没怎么有恋爱过程，就订婚结婚了，所以说不太理解，不太了解。面霜好，面霜我昨天上了，有没有没拍着的？一会儿给你们上。 洗面奶几个？洗面奶两个。今天有泥膜，你们先要哪个，宝宝们？我不知道你们先要哪个。我今天买的生蚝，本来要大个的，没有大个的，结果给了一堆小个的。你看，倒是挺多的，肉也挺肥的，就是个小、啊。上面霜，昨天晚上上的，我一会儿我先给你们上个昨天没上的吧，好吧。先要水呀，其实夏天到了，嗯。 你们要想补水效果最好的，分子量最小的，咱家的水是负离子水。因为有时候你们拍精华水，他们也先拍个负离子水，让精华水更好吸收，而且更清爽的也是负离子水。负离子水真的不好买哈，宝宝们，燕子家负离子水只有我们家有，只有咱家有。你们在外面买买不了这个原料，这是他们家自自自己的原料，负离子水。所以说，贡院线最早的就是负离子水。 他们有的去他们家订这个原料，卖七百块钱，做成那种青春定格液，七百一瓶。因为你的脸过敏了哈，宝贝们，就是你的脸今天比如说过敏了，比较干、比较痒，都可以去用它。这个富离子水，其实你们最早认识我在岛上，你们知道我用的最早的是什么水？就是富离子水。那时候我只用这一瓶一瓶水，啥水都没有。它方便你们出门。弟弟来了没有？弟弟没来。 弟弟没来，弟来了，弟早露脸了,了。要泥膜呀，好，先给皮肤做清洁，然后再去拍这个水。乳液没，暂时没有了，有水。都要泥膜，好，有纯露吗？纯露没有，纯露其实也是相当于喷雾。 我给、啊、你们上那个啊，看这小生蚝，我真是下次不买了。这小的都。祛斑精华二气垫，气垫昨天上的，我今天都没涂气垫。你看我整个脸，你给我拿个气垫补个妆来吃东西吃的。的嗯，要面膜，我先给你们上那个，先上嗯。其实有时候我也纠结了。 要我看哪个需求多吧？你们要泥膜还是要水？宝贝们要水打要水，这个水就我我自己，我真的就是放在家里面卫生间里，我觉得它的抗氧能力是比任何一款水都强的，就它能让你皮肤更加的年轻。你们常年用这个水，让你皮肤不长痘痘，而且皮肤毛孔很细。坚持用蒸水，我觉得都离不开它。我是不管用任何一款水，这个都会带在包里的，出门我们都会带的。我们平常出外。 我妹妹上次还拍了我视频呢，我们包里面都会带着一款这个水，这水确实好用。你无论你买七八百的一瓶的水，姐妹们，你你比较一下也没有我家这个水效果好。我用了这个水的七八年了，真好，好东西这是。要泥膜行，我把这个水给你上完，给你们上泥膜，一个个来好不好，姐妹们？都是咱家的这个品牌，都一个品牌的。先上哪个，后上哪个，差不两分钟，行不？你们别别再别那个啥，别生气啊。 你们一一说哪个，我其实我自己心里也慌。哎，要水你啊，打水的多，那咱就先上水。咱上完水，咱就给大家上那个上泥膜，好不好，姐妹们？泥膜咱换成这样子了，我给你们看这个包装，这个包装换成这种大罐的了。这个你们要过用过某颜是三百多一瓶的泥膜，你试试燕子家的曼谷冰河泥，排在配料表第二位的，比你买的那个泥膜还要好用，绝对还要好用，很高端，里面还带一个小勺子，一会儿给你们上这个啊。 然后咱先把水，先把水给大家上了。这款水它是它不是普通的水，它跟你用的普通水不一样。你们看我卖完的啊，我卖，我这个链接卖了七百多单，你们自己点进去配，那个评价去看一看，我卖的这个水的好评率高不高？因为平常你们想买这个水，第一很少往线下供了，现在一年我可能都卖。